作为一名从九阴真经内测就开始玩的老玩家，虽然弃坑了这么多年，但还是时不时关心游戏资讯。我是万万没有想到呀，有一天还能够看到九阴真经续作的相关新闻。说实话，你就看国内这么多游戏公司，没有一家游戏公司是比蜗牛还能画饼的，手里就靠着几张九阴真经2的图片，硬生生霸占了多年的网游期待榜榜首。就这一份画饼的实力，怕是没几家能比。那接下来呀，大家将浪费几分钟的时间，我们一起来说一说关于这一次九阴真经续作的一系列废话。首先，我们最关心的话题，无非就是第2部到底还做不做。这一点，九阴工作室的负责人徐振华先是说了，这些年都在做，还换了几次引擎和版本。由于当前做出的产品规模比早期预料到的要小，所以上线时间就不确定。换句话来说，因为没钱没技术嘛，早期画的饼太大了，现在有点圆不回去。那等未来有钱了再说，所以第2部的上线时间大家就别想了。那没钱自然就得靠别的产品来赚钱了。要是从零开始做一款新的网游，太费时间了。所以这些年蜗牛的策略就是拿原九阴真经的素材来做新的产品，这样就可以极大的缩短产品的研发周期和降低金钱与压力。比如19年时，蜗牛用九阴的素材发行了武林志，售价66元，卖的不多，目前评价呢褒贬不一。这是一款以回合制战斗的单机游戏，之后也就是去年上线了武林志第2部的体验版。当时我曾进去玩过，游戏的战斗设定非常有九阴的味道，素材呢也是用了大量的原九阴素材，有些素材甚至感觉是用了92的素材。要说拉垮的地方，就是人物的动作僵硬，还有 bug 很多，体验时长短等等原因。那因为是体验版，我当时就没有做视频，但从武林志2的表现来说，可以看出目前的蜗牛资金压力的确非常大，技术方面呢也有些力不从心，希望是我的幻觉吧，毕竟我还是特别期待92的面世。那回到九阴真经的续作上来看，在九阴手游武林志1、武林志2相继扑街之后，九阴带来了新的产品，目前暂定为九阴真经 R。 它的产品定位类似剑网3的重制版，上面我们也说了，目前九阴项目的资金和技术压力都蛮大，所以他们的打算还是沿用原九阴真经的素材，只是在这个基础上引入全新的游戏引擎，提升产品的画质，再对一些内容进行调整。12年时，九阴的画质是当时武侠网游的天花板，但10年过后，天刀、剑3、逆水寒的画质都甩了它几条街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九阴的画质早已经荡然无存。毕竟玩武侠游戏的玩家，除了真心投入的人以外，还有大量只为看风景而存在的养老党。那除了提升画质，重制版的九阴还需要对内容进行调整，例如它的时、虚、架、气这种见招拆招的战斗系统，可能会在这个基础上去做一些调整，更多的丰富战斗内容，对一些破坏游戏平衡的武学进行删减，给玩家一个更加自由的江湖。对于自由江湖的这个玩法，作为一名九阴的老玩家是有非常深刻的体会。其实喜欢九阴的玩家并不一定是为了画质，为了战斗系统，这些虽然都能够加分，但核心并不是这个。我个人的感受是，九阴的核心就是在自由2个字上，杀人变红名成为恶人，做善事变成好人，或者是中立，无等级无门派无属性道具，不受地形影响，自由的空中打斗，还有奇遇系统永不离线，绑架贩卖这些内容的设定啊，给早期九阴一个随性而为的江湖世界，没有太多的条条框框把人限制在其中。然而这些内容在后期随着运营的各种骚操作，早已经荡然无存。对于九阴真经的各种惨头教训，其实九阴团队也是知道的，所以他们打算避开之前九阴所走的弯路，砍掉不必要的内容，回到最初武侠氛围浓厚的江湖中。还有他们打算开放新的地图、新的世界区域，玩家自己去制定江湖规则。对此我只能说希望如此。另外，不要再继续画饼了，怎么样得先给个 CG 吧。92起码还有几张图，这款 R 连图都没有，怕是上线时间也要遥遥无期。好吧，那我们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先结束了，浪费了大家几分钟的时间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